市啊，江南平原的寒山寺，江南平原的寒山寺，真的有信徒从大陆的寒山寺，大陆的寒山寺过来。哦，西边，不是东边啊，东边台北，西边高铁了，西边高铁，土地有整甲的，归甲的呢，一甲有的，供奉如来佛祖，供奉观世音菩萨。供奉四大天王，啊，净土宗的，净土宗的，后壁的算后壁港，江南平原寒山寺，搜寻江南平原寒山寺，净土宗的哦，初一十五活动比较多，啊，受疫情影响，四月中旬的浴火活动就今年2020年中华民国109年暂停，啊，在新营呢。复兴路啦，和平路啦，那边呢可以有那个婚事，也有盖婚事，在济安宫附近吧，新宁大庙济安宫附近，复兴路和平路交叉路口附近，所以有婚事哦。